非常的霸道的小草莓同学。鼓掌。那我们今天要看的是你的表演，在看之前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就是我有些害怕，因为当时我做这个表演的时候，我是想要做到齁死人不偿命的，但是现在我本人看这个视频，万一我把自己齁死了怎么办呢？那也是甜甜的，没事，开始吧。没声音。有了。其实这句也是我唱的。是吗？小草莓本梅甜甜。哦，你看我的眼神在干嘛？就你知道吧，就是在我看来其实就是很可爱啊。当时老师跟我说，坐在你前面不管是谁，你就对着前面放电。然后结果当时表演的时候，坐在我前面的是郑真宇老师，他那么可爱，然后其实我内心是被勾到的。就是你放电不成还反被电了， 对吗？有点不敢看。你现在看我还挑了个眉，就是表情，就表情很棒。哼，你现在表情也很棒，我能想象得到，虽然我没有看你。你是真低瘦啊。啊，这个瘦吗？你是真低瘦啊？不，那个时候。你现在是，比现在比那个时候还要瘦一点。我现在比那时候。国庆刚过完，我忘了。这是我的 point， 对，没错，这个吗？对，要不要来一个？对。那这个舞台的话，你练了多长时间？我练了有一个月吧，一个月反复的做这些表情什么的，其实我是腻了的。是很耿直。你看笑得多畸形。我本来想做一个 wink 的，但是我没做出来，我就停在这。机会，我想挤机会，挤不出来机会。好，那现在我给大家挤一个 wink。就是有没有那种不是很用力的 wink？行，大家你们觉得小草莓的 wink 怎么样？其实我想做一个美美的少女，所以来吧，正经来一个，预备，走。有了吗？有了。那要不要给自己或者给你们 All White 女团拉一拉票啊？给自己 pick， 让大家 pick 一下。大家今天可能只看到我们 All White 女团的我，就是已经这么的活泼开朗，其实我们的团员呢都比我更活泼的开朗。然后呢，所以大家如果就是现在还不知道我们的团的话，没关系，从此刻起你就会爱上我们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魅力四射。